大家好，我是天宇。第22届重庆摩博会上最吸引人目光的两块小踏板，无异于 QG 发布的这个红 150RX 以及五羊本田发布的3款踏板车，同样是1万多块钱的售价。那么这两款车对比一下，你是该选所谓的鸡头还是凤尾呢？这个视频比较长，那些爱挑毛病听不得别人提意见的大神请直接划走。先说五羊本田今年发布的这几款车都是带有一定诚意的，一方面 ESP 的发动机，另外一方面高配你已经可以选择单通道的前轮 ABS 了。价格方面嘛也还算可以，论配置论颜值论动力比隔壁那个不知悔改的济南铃木和建设雅马哈强多了。但是大家不要忽略一个点，五羊本田分联合标和独立标。借用从不充值的某位大神说过的一句话，如果说独立标挺烂，那么联合标更烂。当然我也不太同意他的这个观点，简单说吧，单独的小翅膀，日本人那边人家得对小翅膀负责，联合标就不一样了，联合标这边基本上是咱们有更多的发言权。同样的配置，采购不同的厂子，那里边的利润是不同的。举个最简单的例子吧，独立标啊，可能我需要用日立的 ABS， 那联合标那我用湖北航特的，那这两个成本一下区别很大。说句题外话吧，咱中国不是造不出好摩托车，认认真真干一件事情它能成，但是你不认真干一件事情它成得更快。所以说你懂了吧？所以说国足为啥0-7败了吧？不能再扯了哈，再扯没人给我点赞了。咱就说说本田现在这个 ESP 发动机，它代表了一个什么水准？相当于我们济南铃木的超级新发动机，相当于雅马哈的创和科技蓝芯发动机，都是小排量。125嘛 ，ESP 它后面也没说带那个加 ESP 加发动机，相对来说技术要更先进一点。所以说不要觉着整一个 ESP 就天下无敌，本田小排量里的精髓是在于 ESP 加，也就是佛沙350啊 PCX 那上面那个发动机。回想前2年本田凭借着那个沙 Touch 系列以及 NSC 平台那个发动机，不知道圈了多少钱啊。说到这里啊，我突然想起来，发动机和电喷也是需要有一定的匹配的。五羊本田里边有第5代 PGM-FI 的一个电喷，还有一个第6代 IFI 的电喷。所谓的第6代，其实给我的感觉还不如第5代。你看隔壁新大洲本田，全都是搭配的第5代的 PGM-FI 的电喷。那么五羊本田这个 X125 和红 150RS 到底该选择谁呢？咱再聊聊红 150RX 这个车一亮相啊，那个价格把我给震了，10999居然是一个水冷4气门发动机，前后标配 ABS 和 TCS。说实话我不待见 QG 哈，因为这个厂家很多做事风格我觉着我并不认同。但是红 150RS 确实是把150级别的无论是配置价格包括这个皮卡，咱只能说QG 是很了解国人的需求的。发动机方面，这款车搭载着新一代的 PCR 发动机，这个车我没有骑过，但是我曾经买过一辆 QG 的红125，那个是第1代的 PCR 风冷发动机，在整体的运行品质上和国产发动机比，那个 PCR 发动机要好一些。但是如果和包括铃木的超级新、豪爵的 ESS 发动机相比的话，你两个车来回反复骑，你还是能够发现这个 PCR 发动机有一些需要改进的点。但是我当年骑的那个红125那个发动机有一点确实是很牛叉的，那就是真的省油，比我的铃木 UY 还要省油，这都是我去年实测得出来的结果。所以说红 150RX 有朋友讨论了，说你这个7升的油箱会不会续航能力比较少？官方说了，这个发动机在这一款车上百公里平均油耗 2.3 升左右，那么你算的话它续航也能够200多公里，接近300公里。那对比一下隔壁本田那个 5.7 升的油箱存储量，本田嘛号称百公里 1.87 升的油耗，你打2个油花，那基本上2个车的续航能力差不多，但是动力区别非常大了，一个风冷125，一个水冷150。风冷那个125本田那个应该是7000瓦，水冷的这个红 150RX 12.2千瓦，动力大了多少你们自己去想。这个红 150RS 有一个很牛叉的点啊，它的整杯重量128公斤，它并不是像那些150，你看本田 PCX 多沉了，那好像大概是150公斤左右了。所以说这个128公斤也是让它省油的一个点。
重量轻嘛。我说到这里，可能有人会吐槽 QG 的品质，这一点我也认同。如果和五羊本田相比较起来的话 ，QG 确实是在品质方面略逊一筹。但是啊 ，QG 红150 RS 配置高，动力强，相对来说也是平踏，价格也更亲民。如果让我在这两台车里2选1的话，我会更倾向于 QG 的红150 RS。点赞关注哦。